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电影堆 Top， 我是发财张。又到了一年一度的盘点月，还是老规矩，共分为四期，国产佳片、中外烂片、国际佳片、年度好剧，照例国产片打头阵。两年了，新冠疫情还在继续，截止到今天，中国内地票房累计达到465亿人民币，虽然比2019年的640亿还差了不老少，但在全球影业同步低迷的大背景下，算是比较能看的。但其实2021的疫情效应更加明显，去年库房里好歹还有些存货，今年缺货危机全面爆发，马太效应继续强化，票房向少数爆款集中，其中 TOP3 就贡献了150多亿，后面一大堆分剩下的300亿。我一再说电影不是个好生意，未知风险太大，没骗你吧。论影片品质的话，有一说一，我个人是不太满意的。在巨大的不确定性面前，投资方明显更保守，类型趋同，新人难产，票房口碑双丰收的佳作较少。你无法想象我多么想念2018年的药神。一声叹息之后，节目还是得做，老张我肝脑并用，选出2021自然年上映的10部国产片来聊一聊。还是得不厌其烦的强调一遍，都是我非常主观的趣味，希望大家和而不同。如果我选的你不喜欢，那请坚定的相信自己的感觉。除了个人偏好，我还会尽量的兼顾类型，商业娱乐与小众文艺穿插着来，雨露均沾分猪肉，这活只有理解知道有多难。名次完全按照上映时间顺序排列，先来后到跟品质无关，让我们开始。小伟，黄子导演作品，1月22日上映。这部家庭片多数观众应该没来得及听说就下片了，2019年获得 FIRST 评委会大奖，辗转近两年终于上映，我觉得他算得上是近期最好的导演处女作。导演黄子半路出家学电影，这从某种程度上来说反而躲开了降气陷阱，很多人阅片无数，评论的头头是道，不代表就能拍出好电影。没有错，说的就是只会打嘴炮的我。镜头对准广州一户普通的市井人家，分为三个章节，依次是母亲穆玲、儿子一鸣与父亲伟明，三个视角顺序而下。由于本地的演员太少，只能到香港找。父亲的扮演者高汉文是著名的话剧演员，母亲正是他生活里的妻子，配合上非常默契。儿子的扮演者薛立贤曾与刘德华合作过《同梦奇缘》，那时他才10岁。父亲伟明因肝硬化住院，他倒挺乐观，跟前来探病的亲友们打趣说就当是住院排毒了，但只有妻子穆林知道丈夫不是肝硬化，而是肝癌，还是个晚期。前半段大多是手持摄影，形式上的不稳定映照着角色的焦灼。出院那一天，妻子给丈夫穿鞋，小护士不知轻重，愣愣地将诊断单交到了父亲手上，刚才还说要回家洗个痛快热水澡的父亲立刻面色凝重，肝癌二字等于是死刑宣判。母亲恍惚了一下，马上想办法补救，拿着诊断单跑去护士站求再打一份，先把这一趴骗过去再说。他们不可以让王伟明知道是肝癌的。出院后，父亲在车上讲了一个拿错病历的冷笑话，自嘲竟然也会碰上。他肯定知道了真相，但没有人愿意捅破窗户纸，心照不宣的回家保守治疗，与其在生命的尽头浑身插满管子，不如和家人在一起。第二节讲少年心事，儿子一鸣要出国读书，叛逆期的孩子想离家越远越好，但又纠结于父亲的病，当拿到录取通知书该怎么解决两难呢？导演是如此处理的，一鸣来到天台，父亲在藤椅上晒太阳，问他上来干嘛，一鸣说读英文，父亲说那你就读嘛，要朗诵才有效果。第三章浓墨重彩，用了大段的超现实画面，父亲在海岛上长大，死期将至，带着一家人重回故里，绝症反而让家人的心靠得更近，回程的火车上大家开着亲密的玩笑。父亲年轻时逃离偏僻的小岛，儿子也想去远方，父子俩形成了互文对照。接着是大段的意识流画面，仿佛时空隧道，一鸣眼前是年轻时的奶奶。作为导演的处女作，小伟足够出色，诗意而不晦涩，既炫得恰到好处。所谓男人越长大越会理解父亲，等真正理解了，亲人却要走了，成长的必经之路是练习如何失去。吉祥如意，大鹏导演作品，1月29日上映。大鹏原名董成鹏，已导过两部戏，是中国最年轻的十亿导演，但是在大多数观众的印象里，他依然是个喜剧演员，与柳岩相亲，与乔杉在洗脚城说相声，集废丧贱于一身的小人物模板。但这次大鹏拿出部非常特别的艺术佳作，甚至都没法归类到某个类型里。2017年大鹏拉着剧组在吉林拍摄缝纫机乐队，
杀青后萌发了去拍一拍老家村子的念头。那时临近春节，几年没回家，顺便探个亲。电影分成两部分，上篇吉祥是常规的纪录片，大鹏只是作为提问者背景板，并没有正面亮相。起笔是三舅女儿丽丽的视角，十多年前父母离婚，丽丽再没有回过村子。丽丽的身上埋着最大的梗，正是有她，吉祥如意才如此的特别。中心人物为大鹏的三舅王吉祥，他本是国有企业的保卫科长，20年前脑部得病，身体倍儿棒，吃麻麻香，但智力只相当于孩童，每天颠三倒四，最常说的一句话是文武相棍一二四五。文武相棍啊，一二四五啊，那怎么文武相棍呢？王家共有五个孩子，文武相棍排名一二四五，王吉祥却唯独不说自己的祥字，也许潜意识里知道自己游离于家族之外。丽丽十多年未归，家人对她的回忆还停留在小时候。前半部分丽丽是旁观者，看得出对父亲有亏欠，期望重建父女之情。春节前夕，姥姥病情恶化去世，办完丧事，王家吃了顿团圆饭。前半场还好，大家说些肝胆相照的话，但越来越不对味，各种矛盾一股脑的爆发。中心是三舅的照顾问题，一直负责起居的二舅怨气颇大，把兄弟轮圈喷了一遍。这场的气氛可以用窒息来形容，甚至说出了把老三杀了这种气话。长辈们没有一句埋怨丽丽，但他清楚一切都是因他而起。到激动处，丽丽跪在床上向二舅道歉，把老三杀了。二大爷你别说，我跟你磕头，我对不起。老人是家里的中心，大鹏的母亲说老人一走树倒猢狲散，一大家子人很难再聚得如此齐整。上半部吉祥在三舅的雪地长镜头里结束，满地红色的鞭炮残骸。如果就此打住，那吉祥充其量是一部优秀短片，但下篇如意一出，形成极为神奇的解构效果。影片结束，镜头突然缩回影院的平射，大鹏在一旁看着三舅的身影，亲历者变成了旁观者。简单说，如意是吉祥的拍摄花絮，观众会发现原来三舅的女儿丽丽是由演员刘璐扮演的。开拍前二人沟通，大鹏说不确定会拍到什么，脚踩西瓜皮，拍到哪儿算哪儿。真正的丽丽其实也在现场，目睹着一个陌生人扮演自己，叔伯们表现得特自然，泛着北方特有的人情熟络。如意里有两个点非常戳人，老太太去世那一天，平时不认人的三舅突然泪如雨下，最浓的血亲此时超越了大脑疾病，几乎像一种生物的本能，真是缪斯女神显灵，这个情节绝不是设计出来的。再就是刚才那场冲突的另一视角呈现，一家人在饭桌上为谁照顾三舅吵作一团，扮演丽丽的演员刚哭完，一哈腰躲过了摄像机到隔壁。这个并列的镜头太绝了，假丽丽正在平复悲伤情绪，而真丽丽在事不关己刷手机。之所以找演员出镜，本是弥补丽丽多年不回家的缺失，但却意外为这个稍显残酷的家庭故事蒙上了一层梦幻色彩。结局也很好，一段08年的回乡探亲录像，那时的大鹏还是名不见经传的小主持，镜头上满是稚气，姥姥也还硬了，高兴地说着外孙从北京带回的礼物。吉祥如意里的大鹏艺术直觉拉满，这种电影一辈子只能拍一次。你好李焕英，贾玲导演作品，2月12日上映。上映前估计不少人对导演贾玲持怀疑态度，毕竟她还没导过院线片，镜头前后如隔山，演而优则导翻车的概率极高，能跳过龙门的屈指可数。可谁能想到春节档鸣锣开打，你好李焕英只用了3天便杀出重围，碾压同党友军唐探三，并一骑绝尘拿到了超50亿票房，杀进影史前三。贾玲最狂野的梦恐怕也不敢这么编。这原是某综艺的一则小品，李焕英是贾玲的母亲，48岁那年因意外去世，这部电影是贾玲献给母亲的一曲挽歌。19岁的贾玲从小是个资质平凡的孩子，她特想让母亲自豪一把，整体框架与大多数穿越片类似，现实不如意就回到过去改变人生，夸嚓一道光闪过，贾玲如同陨石一般砸回了1981年。我本来对喜剧的部分没有太大的预期，无非就是抖点小品式的语言包袱，没想到竟出奇的好。好包袱只能让段落闪光，而你好李焕英的剧作结构也非常的扎实。贾玲回到1981年有两个清晰而连续的任务，20年前如果李焕英去参加了那场排球赛，人生的道路会转向。于是贾玲千方百计撺掇母亲带队参加，终于组队成功，然后说了个稀里哗啦。
所谓的好事情并不是赢球本身，而是让观战的厂长留下好印象，为儿子沈光林物色对象。在现实的时间线上，不可一世的王琴成了厂长儿媳妇，从此鸟枪换炮走上人生巅峰。而原本沈光林看上的是李焕英，一眼就相中了。虽然含腾量依然不太高，但他很好地完成了搞笑任务。我这完全凭借着自己的声音条件争取来的。我同意，我觉得光林的嗓音条件确实是咱们全场最好最标准的。此时人物面临选择，作为女儿的贾玲是支持还是反对这门婚事呢？如果母亲与沈光林结婚，那她的生活将天翻地覆，但如此贾玲就没了。如果从中作梗，那母亲就只能嫁给平凡的父亲，过普通小老百姓的日子，每天为柴米油盐发愁。为了让妈妈幸福，贾玲决定牺牲自己帮沈光林泡妞，但她内心深处又不想离开母亲，每一个选择都有利弊，难以取舍。这层心理矛盾让人物瞬间鲜活了起来。电影前半部分算是合格的喜剧，但能拿到50亿票房，靠的是后15分钟的感情戏，实在是太顶太犯规了。当李焕英喊出那句我宝，我眼泪控制不住的夺眶而出，原来母亲自始至终什么都知道。贾玲此处的调度极为成熟，因为身份视角的反转，先前发生的桥段具备了另一层含义，一个母亲的爱穿越时空摆在了每个观众的眼前。笑与哭是人类最浓烈的情感，眼泪与笑声是万事万灵的配方。电影的杀招恰恰就是走情绪，贾玲把对母亲的思念注入创作，即使手法不那么熟练，只要够真诚依然足以动人心魄。你好李焕英刚好把笑声与眼泪都占了，爆得合情合理。片尾字幕里写道，把我有记忆起母亲就是个中年妇女的样子，所以我总忘记她也曾是一个花季少女。观众心中最柔软的部分被贾玲捏得死死的。悬崖之上，张艺谋导演作品，4月30日上映。年过七旬的国师老而弥坚，连续3年有新作问世，影玩视觉，一秒钟走情怀，悬崖之上就是老老实实的讲故事，视听表演几乎挑不出什么错，拍了一辈子电影，操作举重若轻，两个字，扎实。2012年有一部热播谍战剧《悬崖》，本片应该算是共享同一 IP， 人物与背景类似，但故事是新的。全片围绕乌特拉行动展开，在俄语中的意思是黎明，时代背景是918日本占领东北，随后成立伪满洲国。乌特拉行动的内容是营救一位日本监狱的越狱者，叫王子阳。第一幕，四名我党特工空降大雪皑皑的敌后，分两队奔赴哈尔滨。上世纪30年代的哈尔滨没有现成的外景地，剧组1:1复制了当年的中央大街，有钱真好。编剧并没有只给信息，需要观众自行脑补。台词提到一个名叫贝因河的地方，这正是日本731细菌部队所在地，为掩人耳目，名义上是防疫后勤部队，实际在进行惨绝人寰的人体实验。这个数字番号中国人听到会不由得愤慨。王子阳正是人体实验的幸存者，特工们要找到他，在国际上谴责日军的暴行。电影的戏剧冲突集中在一个叛徒和一个卧底身上，没想到你雷佳音这个浓眉大头的也叛变了，叛徒让四人特工队刚落地就面临明暗相间的围剿。谍战片因为时间有限，大多不会表现人物的长线成长，动人之处在于信仰的忠诚，坏人心有多黑以及好人能有多坚贞。受苦的戏份大多分给了张译，典型的那一场惨烈的让人胆寒。哦对了，还有挡枪子的云同志老金。视觉上营造高反差，很多场景都是极致的黑白对比，那场雪夜追车让人想起好莱坞的黑色电影。全员表演高能，张译、于和伟、秦海璐、李乃文、倪大红各个出彩，哪怕是配角都不遑多让，好演员没有标签。喝手磨咖啡的苏大强同时也可以是冷酷面瘫的特务头子。如果要挑两个最出色的，我选于和伟与秦海璐。于和伟最复杂，秦海璐最动人，在医院以及雪中的两组镜头动人心魄，金马影后不是白拿的。如果非要说缺点，我认为大高潮有点弱，袁艾磊被搞死感觉分量不够，情绪没有完全释放出来。刘浩存扮演的小兰最具争议，这么个水灵的丫头片子何德何能来执行如此严峻的任务呢？编剧做了交代，他干的是技术活，超强的记忆与破译能力。小兰的稚嫩还有一层象征意义，乌特拉黎明其实指示的就是他泛指人间的美好情感。在一堆老戏骨中间，我觉得刘浩存表现基本合格，天生的大荧幕脸。天亮了就好了，这句话并不是说完成了行动黎明就会自动到来，
中国取得民族独立后还得再奋斗70年才有今天的成绩，在国富民强的路上没有什么毕其功于一役，吾辈当自强。盛夏未来，陈正道导演作品，7月30日上映。本片是今年质量很不错的营销诈骗片，瞅一眼海报再看看相关的物料，肯定觉得是磕 CP 的校园青春片。咱的审查对未成年人谈恋爱比较谨慎，怕把孩子带偏以及遭受家长的投诉，有一个不成文的潜规则，谈可以，但只能低调暧昧，不能高调官宣，起码高中阶段不行，所以校园片的尺度不太容易控制。结果是我想多了，根本没这档子事儿。导演陈正道擅长悬疑类型，即使拍青春片也得玩花活。子枫妹妹扮演的陈晨无意间看到妈妈的聊天记录，大受刺激，晚上跳泳池积成了重感冒，高考最后一科挂着点滴上阵考砸，强行复读一年。陈晨为啥要自毁前程是全片最大的悬念，导演很鸡贼的让观众以为妈妈郝蕾有了外遇，对象是海南水果王祖峰。关于考砸的原因，陈晨想了一招围魏救赵，说早恋被甩以致心态崩溃，有意无意透了一个同届男同学的名字，郑雨星，小伙长得帅气阳光，同时是个 24K 学渣，连高考都没参加，万没想到郑雨星也加入了二战复读大军。情节基本没有跳出欢喜冤家的套路，两个假情侣逐渐亲近，导演手法娴熟，气运充沛，子枫妹妹一如既往的给力，吴磊稍显生涩，但毕竟年龄摆在那儿，青春就是本钱。除了主线，妈妈郝蕾与水果王的副线也不错，成熟中带着些幼稚，中年人的爱情就像老房子着火，气氛不多却笑料迭出。后半个小时既定套路开始跑偏，郑雨欣的爱慕对象叫明，前半段一直隐隐绰绰，为了他小伙宁可放弃高考，后来二人去三亚听电音节，明的大幅宣传照出现，却始终没有露正脸，陈晨这才知道郑雨欣的秘密。现在换你欠我一个秘密了，我把你当恋人，你却把我当姐妹，这点没什么疑问，故事里数次有强暗示，导演的私人趣味咱不予置评，问题在于放在整个剧本里，此元素是不是必须的。故事的内核是如何面对人生的遗憾，陈晨多情却被无情恼，郑雨欣的名是一个无法企及的幻影，以此为衡量标准，男男情节还真是必不可少，造成了双向缺失的效果，如果只是少男少女之爱会缺少一层韵味。副线也时刻对应着遗憾，其实父母早已离婚，为了不影响陈晨的高考才貌合神离凑合着过，祖峰不是第三者，而是第二春，接受父母婚变与郑雨欣的擦肩而过，陈晨获得了真正的成长。缺点当然也有，高考氛围跟玩似的，郑雨欣又是大别野公子哥的人设，玩电音打飞的全国随便玩，多少不太接地气。看得出导演陈正道的创作状态很放松，不像秘密访客那样紧绷，这样反而拍出了神采，而且特会拿捏尺度，怪不得许多公司抢着跟他合作，确实有两把刷子。怒火重案，陈木胜导演作品，7月30日上映。这部电影有一层悲情意义，导演陈木胜去年8月因鼻咽癌去世，怒火是他的遗作，他后面的两部立项片也自然成了泡影。港式警匪片是一代人的记忆，八九十年代的香港灯红酒绿，鱼龙混杂，自然有很多故事可以讲，从警察故事到无间道贡献了经典无数，迷敦道飙车，油麻地火并，大屿山偷渡，过海澳门翻本，我小时候一度以为全中国的犯罪分子都在香港有业务。进入新千年，港式警匪片开始走下坡路，翻来覆去还是那些老人，两大男主加起来快100岁了，还在硬桥硬马的拼动作，也是不容易。谢霆锋最近几年的主业是厨子，做菜之余拍拍片，一般跟熟悉的导演合作，看到霆锋染发烫头就知道他这回又演反派了。剧情是比较套路的黑化加复仇，利益与邱礼涛的拆弹二类似，都是个人反抗官僚体制。谢霆锋本是警队精英，眼看要升职加薪，却在一次富翁绑架案中，为了给上司擦屁股，以暴制暴过了界，逼供时把古惑仔打死，与四个队友被判过失杀人坐牢，前途尽毁。其中关键的证人是甄子丹，他赶到废弃工厂时刚好见到致命一击，法庭上内心天人交战，但还是说出了对谢霆锋不利的供词，警察五人组蒙冤黑化，双雄在情与法的漩涡中挣扎。最出彩的无疑是谢霆锋，某些桥段让人想起希斯莱杰的小丑，把理性与病态融合得很到位。遗憾的是这次的文戏剧情不够扎实，对于警察五人组的黑化过程一带而过，猝不及防就成悍匪了。讲真的，逼供私刑确实过火，判个4年没毛病，组织真心没冤枉你。甄子丹演了一个特拧巴的角色，法庭上追求程序正义，最后却不得已追求结果正义，
认识到世界是有灰度的，不是非黑即白。这个利益没问题，却因黑警集团的滥杀削弱了力度。秦岚的戏份约等于零，纯花瓶，美则美矣，毫无存在感。陈木胜的电影最大的看点还是武器场面，不论是雨中激斗还是城中村的抓捕都火爆异常。据说导演拍摄过程中有预感身体快撑不住，所以把毕生所学都拍了进去，也算没有留下什么遗憾。从扫毒、反贪风暴到追龙、拆弹专家、怒火重案，几乎还是老一辈的港星在撑着。刘青云、古天乐、刘德华、甄子丹、梁家辉平均年龄早过了50，却还在硬顶。再加上陈木胜的意外去世，看完怒火重案真的有种港式警匪片的谢幕之感。龙虎武师，魏君子导演作品，8月28日上映。海报上的片名是由刘德华题写，小字写的是受伤种类：头骨断裂、脖子扭伤、全身瘫痪、脑震荡、昏迷、全身烧伤、断腿，就算是变形金刚差不多也报废了。我们那代比较能吃苦一点，真的全部是硬拼硬的。香港电影曾经的辉煌很大程度是武行拿命拼来的，现在有再多的钱也很难复刻。武行是笼统的叫法，在香港叫龙虎武师，最早的武师来自戏剧舞台。抗战时期北方沦陷，京剧艺人往南跑，很多到了香港，但粤语区没人听京剧，唱念做打只剩下一个打字还凑合着通用，于是很多京剧艺人就去粤剧或者电影里刨食谋生，久而久之形成了武师行当。比如袁和平的老爸袁小田就有极强的京剧功底，这行绝大多数是寒门子弟，小学都算高学历，主要是太苦，冬练三九，夏练三伏，师傅传帮带，成年后接戏糊口。标志性团体是余占元带出的七小福。70年代末，武师出身的成龙、洪金宝、刘家良、袁和平相继成立班底，市场如火箭般的蹿升。与此同时，行业内卷开始了，人与人之间、班与班之间都飙着劲儿，全是20多岁的精壮小伙。你不敢做的我敢，你做难的我要做一个更难的。就如熊欣欣所言，龙虎武师从来不说 no。80年代，好莱坞特效工业突飞猛进，这都是用钱堆的，动辄上千万美元投资，香港电影人想都不敢想，要留住观众活下去就只能拿命拼。现在看来绝对可以用惨无人道来形容，好莱坞的人来探班到片场都吓傻了，你们不要命的吗？龙的心里有场爆炸七人跳楼的戏，虽然下面做了软化处理，演员身上也绑了防护，但那可是6层楼高，最危险的倒不是落地，而是人砸人。但干这一行，导演一声开拍你就得跳。当时市场需求巨大，虽然跟明星没法比，但武师的待遇不错。80年代的成手一个月薪水往往有1-2万，放在香港也不算低了。受伤了怎么办呢？加入某个班底就是为了互相照应救济，你废了我们养你，就是这么简单。完成高难度动作会受到同行的尊敬，收工喝酒时倍有面子，这有时比钱更能激励人。同时武师也是个残酷的工作，能像成龙、洪金宝那样成为明星的凤毛麟角，能混成五指也算是很有出息。多数人过了当打之年会转行，生活陷入困顿的数不胜数。不可否认，那时的香港娱乐圈处在低人权时代，断胳膊断腿没人大惊小怪。现在并非缺乏敢拼命的人，而是环境不允许了，你想跳公司都得拦着，摔坏了算谁的呢？另一方面，实拍越来越少，数字特效越来越多，电影的光影魅力也逊色了，这是一对无法调和的矛盾。就像徐克说的，这群人曾经做的事情以后再也没有人可以做得到。长津湖，陈凯歌、林超贤、徐克导演作品，9月30日上映。长津湖号称中国影史最大商业制作，剧组一度多达7000人，超7万的群演，拍摄周期180天，几十家特效公司参与，光核酸检测就花了几百万。除了物质投入，卡斯阵容也是顶格，惊喜组合的票房号召力已多次验证，再加上胡军、朱亚文、段奕宏等实力派，就算是拼盘贺岁片也不过如此了。篇幅太长，单一导演无法完成，具体分工陈凯歌负责中南海与前期的文戏，随后交给徐克、林超贤拍入朝作战的场景，监制黄建新从中协调，编剧是绰号249的蓝小龙。几部平平无奇的作品如下，再加上军旅纪实文学大神王树增坐镇顾问，3个多小时大致分4个段落，酝酿、入朝、炸毁信号塔、围歼北极熊团，后2段极为紧凑，光光光炸了1个多小时，我岳母看完回来说脑仁疼。长津湖非常难拍，它表现的是宏大战争，
但又得有动作片的元素，否则娱乐性必然打折扣，两种属性只能尽量平衡调和。故事从解放战争结束讲起，九兵团七连五千里带着哥哥百里的骨灰归家，易烊千玺演弟弟五万里，这哥仨的名字刚好跟年龄相反，大概是寄予一代比一代好。新中国刚成立，谁知铁幕落下，朝鲜半岛成了冷战前线，美国人过了三八线，过不过鸭绿江呢？毛主席长考百日，决定出兵，御敌于国门之外。中南海的戏拍得不错，气氛神韵俱在，凯歌导演只要不乱碰剧本，还是有水平的。江边的野孩子五万里从不及格到合格，体现人物的成长，这是类型电影的核心。一个蛋从外面被啄开，注定被吃掉，你要是从里边自己啄开，很可能是只鹰。这句台词是蓝小龙的风格，没错了。五万里同时也是观众的替身，以一个无知者的角度见证战争。七连的任务是护送电台，路上碰到另一队战士在端美军的信号塔，对方火力忒猛，眼看扛不住，没理由见死不救。志愿军用超强的机动性弥补了武器不足，这场戏体现了战士的素养，面临优势火力不断小队穿插，杰作切割，慢慢的吃掉敌人。导演林超贤带着上千人拍了一个月的夜戏，演员累得七荤八素，力气没有白花。炸信号塔是长津湖里视听观感最出色的一段，下面就比较尴尬，正菜还没端上桌，食客就吃饱了。相比之下的大高潮围歼北极熊团反而不够劲儿，主要是两个问题，一是看不出战术，冲锋后东一榔头西一杠子，二是没有充分的表现寒冷。气温是长津湖战役的一大 X 因素，最低到了零下40度，由于棉衣不足，超4000名战士被活活冻死，全军大半冻伤，连装备充足的美军都冻死了几百人，而电影中却仅限于吃梆硬的土豆。再有个比较大的遗憾，国外演员表现得太业余，只比龙套好那么一丢丢，僵硬念台词现象严重。本来通过好莱坞工会联系了200多名，刚到就爆发了疫情，只能包机全数送回，敌人的塑造不够生动高明，就会显得胜利不那么有劲儿。长津湖谈不上完美，但非常值得一看，能感受到创作团队的诚意，主要演员没有一个掉链子，现有条件下导演们也尽力了，坐等下部水门桥。也不能奢望一部几小时的电影能窥得战役的全貌，大家不妨配合2011年的纪录片《冰雪长津湖》观看，会有更深的感触。蓝星大剧院，娄烨导演，10月15日上映。电影主海报的设计别具匠心，乍看上去凌乱，细细一品跟古代的行书作品很像，比如颜真卿的《祭侄文稿》。蓝星大剧院拍摄于2018年，娄烨在采访中倾城，这次审查倒是没遇到什么障碍，本来定了19年底上，突然变更了发行方才撤档，撞上疫情一路摸爬滚打到今年，反正不闹出点场外风波就不是娄烨了。全程黑白，不用任何 BGM， 首次与巩俐合作，男性角色不重要，都是给巩皇配戏的。电影的关键词是时间，1937年淞沪会战后上海沦陷，英法租界成了孤岛，一场莫名其妙的戏中戏后，镜头一转来到1941年12月1日，著名影星于锦遮头闭面，似乎刚下船，旁边有很多忠实影迷与大批记者迎接他。回上海有三重目的，表面上是营救前夫倪泽仁，本心是找心中的白月光导演谭娜，而实际身份是窃听日本军方情报的盟军间谍，再加上王传君与黄香丽两个双面间谍，酒店的经理索尔，让局面更加复杂。剧情仔细捋一捋并不难懂，但娄烨拍得很不友好，前半个小时观众基本是晕的，每过几分钟插入舞台剧的排练，演的都大同小异，都是左翼工人运动的内容。一次从舞台直接无缝转到了真实的咖啡馆，各点一支烟，一个虚焦特写，灯光人群突然不见了，只剩下互诉衷肠的二人世界。话剧、咖啡馆、爵士乐都是中产阶级的东西。电影的英文名叫 Saturday Fiction， 礼拜六小说。30年代有一个文学流派，礼拜六派，他们推崇享乐，躲进小楼，两眼一闭，享受人生。片名即带着一些讽刺意味。导演谭娜在反复的雕琢话剧，而此时窗外早已风起云涌。娄烨用左派戏中戏把时代变换夹在叙事的缝隙里，直到法国特派员，也就是于锦的养父休伯特出场后，剧情才慢慢明朗，破碎的人物肖像逐渐拼合，后半段的节奏非常流畅。蓝星大剧院背后的大事件是1941年12月7日清晨日军偷袭珍珠港，于锦诱供日本人谷谷三郎拿到情报，却告诉养父偷袭的目标是新加坡，希望把美国拖下水参战。当于锦用信件坦白真相时，珍珠港已被摧毁，
日军进驻租界计划成功了。这当然是艺术家赴会的情节。娄烨无论起笔有多宏大，永远落脚在个体的挣扎。当舔狗谭娜知道了于锦真实身份时备受打击，带着哭腔说，我只是个棋子。赵又廷演得还不错。你难道不相信于锦？我怎么相信？你应该相信他。我只是个棋子。于锦在日本人和养父面前戴着戏子的面具，在谭娜与白云赏面前才能袒露真情。那场暧昧的百合戏无关情欲，是两个乱世女性的互救取暖。白云赏也是间谍，俩人有类似的困境。至于饭店的那场枪战，确实让人猝不及防。娄烨安排了一场极端暴力展现于锦的逃亡，把我都看傻了。文艺女王变身上海滩 John Wick， 一人一枪把日本人全秒了。兰心大剧院和色戒一脉相承，娄烨和李安都避开了大叙事，聚焦于个体的乱世沉浮。中国电影需要斗志昂扬的主旋律，也希望能有娄烨们的空间。雄狮少年，孙海鹏导演作品，12月17日上映。自从2015年大圣归来成为爆款，国产动画走上了快车道，可放眼望去多是经典改编，封神榜、西游记、逍遥游、白蛇一水的神魔大战。不是说不能改编，而是观众会疲劳，大圣再牛逼也经不起如此高强度的开采。雄狮少年让人嗅到一丝别样的气息，不蹭任何成熟的 IP， 当代背景加舞狮主题，新鲜度足够。导演孙海鹏此前最有名的是美食大冒险系列，编剧李泽林靠着《风犬少年的天空》去年着实火了一把，但扭头就写了《燃野少年的天空》，你很快会在下周的十大烂片里领略他的风采。阿娟是个小镇留守少年，父母常年在广州打工，由爷爷带大，为了好养活起了个女孩名，开头留长发我还真以为是个大姑娘。关于人物的眯眯眼造型争议，我说一下个人的看法。动画发展到今天，初心越来越难，人物塑造总脱不出日系美系的框框，创作组的初衷应该是为了增加辨识度。这个造型开始我也觉得挺膈应，眼睛小的没什么，我眼睛也不大，主要是眼距太开还掉角，非常不符合主流审美。相比阿娟，阿猫的造型更是难看到爆。我明白导演想营造社会边缘少年的颓废感，但是综合一下主流审美并不影响内核的表达，真没必要搞得如此极端，徒增口舌争议，何必呢？实在是想不通的图啥。不过阿娟剪掉长发后，伴随着剧情，整个人的气质有了微妙的变化，不适感就基本消失了。故事采用常规的废柴逆袭套路，男阿娟从小有个雄狮梦，现实中却是只病猫，某次舞狮中被女阿娟的记忆折服，在她的鼓励下决定拼一拼单车变摩托。阿娟先找到了小混混阿猫，再忽悠阿狗组成团队，此处我觉得说服力偏弱，他们之前并不熟，阿猫阿狗凭什么帮你呢？仅仅是阿猫想泡妹子，阿狗想吃饱饭吗？人物关系过度生硬，没有提供坚实可信的行为动机。队员攒够，找到了年轻时技艺高强却因谋生不得不抛弃梦想的阿强，一番纠葛拜师成功。前半段的叙事可谓乏善可陈，完形填空般的剧情设计，阿娟的内心递进大多是用呐喊而非行动来支撑。优点当然也有，场景的岭南风味非常足，服装道具的细节肉眼可见的用心。我觉得编剧偷懒了，看过的同学可以回想一下片中提到了多少次咸鱼和病猫，阿强直接开的就是咸鱼店。星爷曾经约过，人生没有梦想跟咸鱼有什么区别呢？第一次说是创新，第二次说就是俗套。除了咸鱼，编剧就找不到合适的内心外化象征物了吗？英雄花用的就很好嘛。但是后半段实在是太出色，优秀到足以让我忽略前面的所有缺点。阿娟的父母在前面只是背景板，说过年无法回家很遗憾，直到父亲受伤卧床才正式的加入叙事。这个意外让阿娟真正从一个孩子成为一个大人，不需要喊什么我要成为一头雄狮的中二口号，现实的毒打才是最有力的叙事推进器。为了担起家庭的责任，阿娟踏上了广州打工路，从此开始节奏卡得简直完美，天台舞狮与竞赛各有一个高潮，层层递进，没有原片影像大家就脑补吧。好剧本总是勾三搭四的，看似闲笔都埋着技巧，比如师傅曾经提到过擎天柱，那不是给人跳的，而是提醒舞狮者天外有天，这无形中成了一颗桌子底下的炸弹，明知不可为而为之，在情绪的最高点爆炸。导演肯定是月下的忠实观众，五条人九连真人真没少放，大大的加分项。燃烧过后回到现实，阿娟还得去打工担起家庭的重担，坎连着坎，沟连着沟，比赛结束一切归零，
生命不息，奋斗不止，人生本该如此。特别提及《硬汉枪神》八月六日上线。最后特别提及一下这部小成本的网大，比今年大多数院线片更好看，而且全程在大青岛取景拍摄，必须潜规则给个坑位。《硬汉枪神》的故事框架很简单，结合电竞元素的 Loser 逆袭史，直接参考第一人称视角电影《硬核亨利》，用快速凌厉的剪辑扬长避短。诚然因为经费不足时有五毛，但临场感不错，在视听调度上赢了一大截。我虽不怎么玩游戏，也给烧了起来，有些游戏黑话也不是很难懂，对普通观众算友好。最后的平底锅大战让人直呼卧槽，很有娱乐精神。两人在最后一刻卸下了武装，掏出了平底锅。片中的男主肖汉替一代年轻人说出心声，游戏中人人平等，在同一赛场上公平竞技，输了大不了重开一局，但赢了便可以收获快乐，哪怕短暂转瞬即逝，但至少是快乐。年轻人最注重快乐与公平，片中的反开挂设计很能引起共鸣。90后导演胡国汉、吴思瑶此前没听说过，肯定是深度玩家，比起那些影坛的成名老炮反而没什么负担，效果怎么好怎么来，全员路人脸却拍出了今年最燃的作品之一，花两个小时观看不亏。本来节目已经做完了，没想到年末杀出一匹黑马，爱情神话我个人非常喜欢，值得加个小板凳写两句。我已记不清有多久没看到完成度如此高的国产都市爱情小品，每场戏都有强烈的戏剧目的，或推进剧情或刻画人物，几乎没有一场是废的。上海话听起来软软的，值得夹枪带棒暗藏机锋，那场饭桌群像唠嗑节奏好到飞起，妥妥的上海滩 Woody Allen 份儿，在鸡毛蒜皮的斗嘴中夹杂着生活的甜与涩。导演邵艺辉的把控能力不输成名大导，就是上海话浓度高，语速又快，全程盯着字幕，我眼睛有些吃不消。缺点当然也有，后二十分钟的剧情稍显脱节，但无法掩盖爱情神话的光彩。成年人题材就像电影圈的工业废水，现在资本方一股脑的去讨好年轻群体，真心或假意的与年轻人打成一片，而爱情神话却老老实实的讲了一个成年人的爱情故事，很难得。再转头看看刚选完的十大烂片，显得更他妈垃圾了。好了，本期国产十大佳片盘点就到这儿，希望明年的中国电影可以产出更多类型更好质感的优秀作品，虽然今年不太争气，但我会永远眼眶含泪的保留希望。哎，收看电影 Top， 如果觉得俺这期做的还行，就转评赞随便给一个三连，我也不介意，比心。下周又是年度的酸爽时刻，国产十大烂片盘点，下期见，拜拜。